主要不是八点一六，最近跟着其他解说一起看了很多的欧美比赛。如果八点一六很好选，就是一个塞恩了。但是现在没有加强版的塞恩来了，辅助的基兰。时光来了，这个英雄在 LPL 本赛季应该是登场过一场，但是没有赢那一场。那这样，辅助的基兰拿出来之后，来看一下 RNG 的选择了，以及小小的一个被动的一个经验加持。哇，我们看到了。其实如果大家对他比较陌生，就想一想，如果有看过 UOL 的比赛，对，有一个戴着那个就是独角兽帽子的人，他是前独角兽的战队经理，现在已经是来到了北美的 Optic Gaming OPT。好，这就是刚才我提到的这个香锅的小迷弟啊，就是他在刚才休息室见了一下麻辣香锅，话都不会说了。绿毛这把应该也带一个启风秘籍，我猜。对，带的是一个治疗都带上了嘛。对方的 F 六，但是他现在应该要经过一个河道迅捷器的一个领域。巨魔过来，这个位置时光现在放不到减速，巨魔先过来，冰霜之路暴露自己的位置，治疗先顶一下，回身交一技能躺把他吃进去了。这个位置优哉还是求保险，他怕第一时间损失太多的一个血量，所以先把治疗给摁出来，就有一个小小的进攻点。上路想动了，这个位置纳尔是没闪的，闪现差一点点，这波是有机会的，因为巨魔有一个闪现，别给做二段跳的一个空间就可以啊。刚说完呀，这波是粗糙了，其实他回头扭一下那个一的话就有机会了。嗯，这波给他两段跳跳出来，还要追着你 A 出三个三环，约时间，往上面不给压力了，要把你船长压出塔下。这位置转线过来拿一塔了，这是塔姆开车过来直接转线拿一塔，在兑换的程度上感觉是双方差不多，谁快上面快，纳尔过来了啊，一塔好灵性啊。下路是什么时候回的？下路是在应该是对回了一波，因为两边都掏了第一件橙装嘛。身边塔姆，对，蹲到了，塔姆开车过来，这个位置速度应该是走不掉了。这一波被蹲到，人头还给到卡莎，而且中路有峡谷先锋的压力，让京东对面没法过来做支援。我刚刚还在想的问题就是说，为什么不再掐一下？因为这个峡谷先锋可能是攻不掉中路外塔，是等到自己电浆消失再往前过去清线。巨魔柱子卡一下过来，扎克第一时间跳进去，延伸打击拉到两个人。复活是给到了艾希，还好有一个时光老头，但回首的话，碎片组织被打出来，绕后过来的杜牧是直接配合上队友收掉一个时光，小兵开启灰盾血量已经很低了，再被牙光收掉，这边小虎被艾希粘住了，给了一个炸弹，闪现破败，捉住小虎走不掉。这波 RNG 在打的时候没有意识到对方的船上复活是可以绕后 TP 的，而自己的纳尔因为上一波跟 AD 对换了 TP， 这个勾在这一刻是起来了。上一波换 TP 的一个伏笔，在这一波是起钩了，在 AD 跟上单的对换，哎，对 AD Loke 拿 TP 换掉了 Lamy 的 TP， 这样的话只能是 Lamy 没办法去带掉下路一塔做资源兑换了，但这波还是很亏的。是，而且这一波就出现了我们刚刚说到的，就是扎克进场，他刚刚其实都已经完美的控住了 Loke 了，但又有一个小小的关键细节就是。Loken 死的恰到好处，他死在那个位置没有办法带回来。你看动感弹球其实已经负了，然后因为时光的大招又放得非常的漂亮，所以动感弹球卡萨已经知道，因为他死在这个位置，你不能带尸体回来。对，所以变成是让卡萨进场以后，这波卡萨进场等于是白白送掉了。动的绕后太关键了呀，主要还是动的绕后太关键了。而这边 Loken 也是很果断，交闪破败加治疗，防止被换的同时杀掉了小虎。去让自己比较灵活的三人堵在中路，塔姆开车绕后，一箭命中的是一个塔姆，时光老头的炸弹也晕到，特别小虎定到了一个巨魔，巨魔这边新科大招身上还是比较弱的，还是好像要被秒掉。巨魔这位置时光老头大招已经给到了传说大招，回身做了一个阻隔，巨魔站点之后发现对方全是敌人在自己身边，扎克眼神打击把他带到了自己的脸上，交闪跟闪，小明这个位置差一舌头直接舔死，而特别绿毛也是一个必死的位置，五名二级队员在追击他，闪现闪现直接拿到这个人头，在这边踢过来的兰迪好像是。走过来的兰迪好像是被牙膏给收掉了，哎，这个位置两个人一打一的话，小虎不一定打得过呀。直接选择交闪现，硬拉第一个飞星，但反手吃了一套小虎的伤害，打出一个护盾，两边还在打一个单打，牙膏跳进去打不赢小虎的炽天使，给了一个护盾，让牙膏最后的伤害没有成功的完成单杀，反而是被小虎秀了呀。就是在这个时间段，哎，留住了这个位置，小虎交闪，但感觉交闪走不太掉，开车能走吗？最后一次血被一个时光的炸弹给炸死了。这波应该是被蹲了，不可能自己R上去，这波是想借着小虎死来逼大龙了。啊、他要打，开打了，因为觉得时光有一个大招，我们相当于这个在正面战场，京东认为他们自己是六打四，
这个位置打起来之后，大龙的血量掉得很快 ，Kris 在扛龙，但是因为有时光，他肆无忌惮。这指挥好像是要让卡卡下去，然后小明把他救出来的一个指挥了。来看一下，纳尔 TP 了，大招攻击一般架了。卡卡抢到了，但是他的位置有点深，卡卡没有选择闪现出来，而是闪现进去想要留人，被打出了一个组织碎块。这波感觉，哎，但是伤害量好高啊，雷碧跟UZI 的一个伤害是直接秒掉了佐伊，那像京东也不想反手就去打了。上一把是奥恩换了惩戒把龙一拿，卡萨说这把哥给你表演一个抢龙。京东太难过了，运气太差了。这个位置其实你真的不能责怪任何的打野选手，因为我们上一局刚谈到打龙的这个时候261扎克的惩戒稳稳交下来，巨魔没有交出自己的惩戒技能。其实这一波当然我们是完全马后炮，绝对马后炮，好吧，就如果纳尔没交踢，因为 RNG 也不知道能抢到。是啊， RNG 的思路肯定是你如果硬打我也得想办法，万一没想到我得想办法留留人啊，要不然卡萨刚那个位置是绝对闪到那个墙边大龙坑边，唐姆把他一吃，哎，这波就走了，人还走了，一个人都不用倒，最后两边一换一，但这波 RNG 血赚。主要是现在分带对面有分带属性的阵容拿到大龙，对于京东那边就会很着急，想开奔着他去了。水银姐早了，交闪吧，这位置小明的肌肉反应太快，剑还在空中的时候水银就解掉了。这是有些时候有些 AD 选手就是操作特别反应特别好的选手才会出现的，最经典的应该是 AHQ 的小安，对，究极秒解，对，就是好像是卡牌的一张牌在空中飞，他的水银在已经先亮了。开车了，这个位置我听到塔姆的深渊潜航了，应该是转下推高地了。推高地了，公路没开到，那下路高地基本是没了。其实大龙出来就是大龙拿到手游就是一个不战而屈人之兵的打法了。现在就京东就没办法，就是我想强开，但这个游戏不是现在的游戏，不是你想而过去想秒绿光大招给自己了。这个位置打出时光大招之后，时光应该是可以撤掉。但是时光没大招，正面团战又很难接了，而且现在没有 IC 大招，唯一的一个远距离开端点现在没了，闪现柱子想要闪现开端，塔姆在边上把它吃进去了，正面巨魔在封着，在这个位置扎克跳进跳了个大满贯，回身扎克把两个人拉到一起，这款人直接带过来没有了，塔时光大招之后两边的 AD 直接倒掉，再疯狂的一个输出，看谁的 AD 到底打 A 打比较高的一个伤害，最终好像是 UZI 这边赢了，一个艾卡西亚暴雨把 Loken 的一个闪现给打了出来，但 Loken 也很关键，回身之后把二次进场的扎克直接弹掉，打掉人头。可是这个时候 Lightning 在上路已经通关了呀，正面虽然打得很激烈，但最终对于 RNG 来讲是一波正面的四打五，是有个小偷 Lightning 这波完全不去下路了，因为确实这波没有必要下路，我也没 TP 啊，就 Lightning 这时候他肯定跟队友说你们打我没 TP 啊，绿毛赶紧说有人帮我挡一下，这个有点疼的，跳没有跳到人，但是拉到了，被大招数延伸打进第二段打不出来，只能自己大招在原地化成了一个碎片，这波 Loken 的反应是很迅速的，感觉只能卖掉塔下的一个扎克了，扎克被卖掉之后这个位置很有过去的开团好像没有了，艾希的大招已经跳到了巨魔这边的，被套了加速之后还在往前冲，一个冰方之路冲过去就想留小虎，小虎只有闪现的可能数量把他的闪现给卡出来吧，给到加速给到 Loken 一个关键的效果触发了，没办法呀，这个时候风龙的效果让小虎跑得非常的快，当然我觉得 RNG 会继续选择让 Lightning 去带，哎，扯你，所以京东现在就是不过这波 Lightning 没血量啊，这波 Lightning 的下路虽然没血量啊，被看到了，被看到了，这波京东感觉是个机会，但 Lightning 这个位置已经有破败了，慢慢在吸了，开车要跑，正面要开了，开车被打断了，吃进来，巨魔的血量有点低，现在已经拉到，至少把它奶了起来。回身之后，卡萨往后跳，避免这边被开起来。烂兵的下路还在带，崔文乔没有命中交出隐身的卡萨，回身还要再追击，破败减速的塔姆，塔姆很苦的接上闪现，正面进来闪现过去留人，这个位置留的太过分了。被 UZI 一波 W 加上平 A Q 技能的爆发，接着说卡萨跳了进来，带回来一个人，而且这边 UZI 一个人剩下三个人，他能做到的，三杀终结，吓到，哇，抓 kill， 我的天，后面带回来一个人。镜头往下拉的时候 ，OB 的手速跟不到 UZI 卡莎起飞的速度啊！而另一边的 Let Me 也成功的完成了腰点的作用，一路直捣黄龙。塔姆开车带着瑞兹过来。对于京东 Gaming 来讲，最后一波的决策我们没有办法说什么，因为那是他们唯一一波我觉得最有机会在正面把团打起来的情况了。但是在拉扯当中 ，RNG 的拉扯做得太好了，最终整个夏天的常规赛打完，我们恭喜 RNG 拿到东部第二的成绩。他们将在季后赛的第二轮等待着他们的对手，而对于京东 Gaming 来讲，依然他们要在跟
春天同样的位置开始自己的季后赛，只是他们这回是握有胜场的那一次那一方。在春天，他们在第四名的情况下是被对方直落两盘，直接是3-0结束了自己的季后赛征程。但这一次他们是站在驾驶位上的，他们是拥有一个胜场领先的，真的很可惜啊。京东 Gaming， 我觉得今天的掌声现场不管是哪一队的粉丝，我们再把最热烈的掌声送给今天带给我们如此精彩 BO3 的两支队伍好吗？最后那一波京东真的差一点，因为时光身上是有大招的，既然他在疯狂的给自己寒冰加速的过程中，他没有保持好自己的位置被秒掉了，他是交闪上去的，绿毛是知道已经没有任何人有留人技能了，他交闪上去想叠两个炸弹把悠哉留下来，但是被反手的伤害直接秒掉了。姬兰被秒之后，团战基本就溃败了，因为姬兰活着的时候正面的4-5是不敢开的，但姬兰一死，而且也明白你没有更多的后手了，就毅然决然把团战开起来。是，而这个教练也是赶紧上来啊 ，get 一下自己的选手，说常规赛打得不错，季后赛继续努力。好，大勇教练也已经上来了，哎，现在一个一个 get 一下，来，叉叉，哎，没关系，刚刚那波我知道不是你自己想跳的，你不是坏小孩。我回去再帮你问是谁叫你跳那一波的。他俩说不是那波，我看到寒冰位置不好，但不知道为什么鼠标点歪了，一技能没跳的。哇，确实 RNG 现在，我觉得这个 RNG 他一定还有所不足，但是他们在季后赛之前，我觉得找回了一个比较好的状态了。是的，这样最终在比赛结束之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全场31分55秒的比赛，双方的伤害上 AD 都打得淋漓尽致。是这把。好 ，UZI 的卡莎，毋庸置疑吧。41.3的伤害占比，139%的伤害转换率，6-1-4的一个 KDA， 9成 ED 一个残残率，补刀数317，也是领先于分钟数。好 ，MVP 第六次，小狗在夏季赛上场，并不是说上满了，但是整体的表现来说，也让我们担心小狗在这种关键时刻的时候的状态，在亚运会以及回到这场常规赛，我相信大家都知道。小狗现在 AD 的破坏力，所有的队伍都要小心了。来看一下吧，这是令 RNG 粉丝狂喜、令京东粉丝心碎的一刻。261血的蓝色惩戒，改变了这场比赛的走向，也成功的让 RNG 来到了东部第二的宝座。是的，这个其实京东领先了非常非常久的一段时间，对，至少长达2-3周吧。这个位置 UZI 的回身反打，成功的打出时光大招之后，又是京东在绝境当中的一波果断开团，让这个比赛继续充满悬念吧。因为这波如果没能开成，那可能面临的就是继续被分队推死。我只能说，有些时候很多事情真的都很有趣。我感觉京东今天的 BO3 啊，就两场 BO3 我都看了全程。就阵容选用上面那场打老干爹的时候，不是京东特别擅长的一个阵容。但是你说嘛，就最后真的老干爹决定了最后东队的一个2-3名。来看一下绿毛在绝境的情况下闪现，想两个炸弹秒掉 UZI， 但这个时候他实在是没有时间再把大招给到自己了。扎克的回跳也成功的捕捉到了折返跃迁的落点，而进场的卡莎通过艾卡西亚暴雨以及隐匿过后的攻速加成收获3杀，加上前面的时光，一共拿了4颗人头，只有被带进去的那一个最后不是卡莎的。对。